各位，假设我现在我不要这样子的一个，就是说日期阶层这样子的一个设计，好，就是它不要完整的呈现，因为你有没有发现到这边，就是它有年、季，对不对？如果你把这边删掉呢？好，还有第二个小问题就是说，假设你现在不要用类别目录，你想要改成连续，它不见了。你看在这个地方格式，然后 X 轴，你是不是本来在这个地方有出现那个，看你是要把它设为连续还是类别目录，没有了，对吧？好，如果你真的要改选变成原本的那个不是目录哦，而是连续，这个时候建议你重设，就是把 X 轴重设，然后接下来再把这个值，你看它是不是又恢复连续了？那记得，如果说你不要用类别目录，它就只有呈现2010、2012、2014，好，以此类推。那我接下来把这个 X 轴的值，把它改成 Arial 12。接下来就是它的那个标题改成 Arial Break 14，可以吗？变成是这样子的呈现。好，刚刚在这个地方，你记不记得我们，因为它是一个目录，它是一个日期的一个阶层目录，所以假设我今天我不需要呈现这个年，那你就把这个年删掉，可以吗？如果你也不需要呈现那个季，你把季删掉。可是你有没有发现，当你删掉这些的时候，这边确实它是一月，它把什么东西呈现出来？它把就是2010年1月加2011年1月加2012年1月，以此类推，12个1月全部加在一起，才会变成3亿的人口数，这就错了，这不是我们要的。所以请你们稍微知道一下，那这个统计日期又要怎么改回来呢？统计日期，那你就关掉，然后再重新连选，然后接下来记得这个要点两下，然后请你记住，就是我的 X 轴必须要重新设定为预设值，然后我个人请你们一定要把这个 Arial 设好12。再接下来，你这个答案你一定要设好，然后接下来就是标题字型 Arial Break， 然后14，你放心，我下一个就要教你复制格式，就是你假设画了很多张，你不可能每一张都在那边反复设定你的 X 轴是什么 ，Y 轴是什么，对不对？